全能神话语朗诵，关于追求真理。怎样追求真理？十六。上次聚会交通到哪里了？上次神主要交通了放下家庭在传统、迷信、宗教这些方面对人的熏陶。神细节交通了出门饺子回家面、左眼跳财右眼跳灾等等这几种迷信说法，还有过年过节的一些传统习俗对人的影响。同时神也交通了我们应该怎么正确对待这些传统迷信的说法和做法。一方面是相信有些事确实会发生，另外也得相信一切都在神的手中。不管这些说法预示着什么，也不管发生什么事，我们都得有接受顺服的态度，能够任神摆布安排。上次聚会交通的基本内容就是这些。家庭对人熏陶的关于传统、迷信、宗教方面的内容，咱们具体交通了人在日常生活中接触到的一些事情。虽然交通的这些内容只是咱们知道的涉及中国人日常生活中的传统、迷信与宗教方面的话题，并不能代表各个民族、各个种族，但是它与生活在不同地域各个种族的人类所持守的传统、迷信、宗教的性质是一样的，都是在生活中遵守一些从先人留下来的传统生活习惯以及一些迷信的说法。不管这些迷信的东西是人的心理作用也好，还是客观存在也好，总之你们对待它的态度应该是认清这些迷信背后主要的思想或者实质是什么。另一方面就是不受它的影响干扰，应该相信人的一切都在神的手中，不是迷信在摆布着人，更不是迷信在主宰着人的命运，主宰着人的每一天。不管迷信存不存在，不管它是否灵验或者是否是真实的，总之对待这类事，人应该有一个合乎真理的原则，不应该被他迷住，不应该被他控制住，更不应该被他干扰到你正常的追求目标、实行原则。在传统迷信宗教的这些话题中，迷信对人的生活、思想以及对人看待各种事物的观点干扰是最大的，影响也是最大的。人通常不敢放弃这些迷信的说法定义，对于它给人带来的一些生活方面的问题一直也得不到解决。人不敢冲破日常生活中这些迷信说法的束缚，就证明了人对神的信心还不够大，对神主宰万物、主宰人类命运的这一事实还没有真实的看透，没有准确的认识。所以当一个迷信的说法或者涉及迷信的一些感觉临到你的时候，你就会被捆住手脚，尤其是涉及到生死相关的大事，涉及到人的运势，涉及到自己亲人的生死时，人更是被这些所谓迷信的禁忌说法束缚住手脚，相当的不得释放，总是害怕万一犯了他的禁忌，万一他灵验了，
会不会有什么厄运找上自己？会不会有什么不好的事情发生？人在迷信这世上，总是不能看透问题的实质，更不能冲破种种迷信说法的束缚，当然也不能看透迷信对人生活的影响到底是什么。那从人的表现上来看，从人对迷信的这些思想观点上来看，人的思想意识、思想观点很大程度上还是被撒旦困扰着，被物质世界以外的一种无形的力量控制着。所以，人在跟随神、接受神话语的同时，依然被涉及到人的运势、生死，还有生存的一些迷信的说法所控制。就是说，在人的思想深处，依然相信这些迷信的说法是真实存在的。相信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人依然被这些迷信背后的那只无形的魔爪控制着，而不是真实地认识到人的命运是在神的手中主宰摆布着，也不是心甘情愿地、心安理得地将自己的命运交托在神手中，而是身不由己地被撒旦控制着。比如，经常做生意的人，经常外出的人，还有以前对看相、八卦、易经、阴阳学术等等一些迷信活动、迷信的说法比较相信的人，他们的日常生活、生存法则、观念等等，都深受这些迷信的影响、控制、摆布。也就是说，他们无论做什么，都要有一个来自于迷信的理论根据。比如，出门一定得看日历上怎么说，是否有任何禁忌。今天去做生意、签合同，或者买卖房屋等等，这些都一定要看日历。要是不看，心里就没有底，就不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只有看完日历再做事情、再做决定，心里才有底、才踏实。而且常常因为犯了一些禁忌，导致一些不好的事发生，随后就更加确切地知道、相信这些迷信是存在的，就被这些迷信束缚，更加相信人的命运、人的运势、人的生死是被迷信的说法所控制着。冥冥之中有一只无形的大手在掌控着自己的运势，掌控着自己的生死，所以他就特别相信迷信的任何说法，尤其是与自己生活生存息息相关的一些说法，以至于信神之后，虽然口头上承认相信人的命运是在神的手中掌握，但是却身不由己地在内心深处常常被迷信的种种说法干扰着、控制着。甚至有一些人把这些所谓的生活禁忌，什么与什么相冲、命里犯什么等等这些迷信说法与真理原则掺和在一起来遵守。人对待迷信的这些态度，严重地影响了人在神面前对待真理、对待神话语的态度，也严重地影响了一个受造之物对待造物主的态度，当然也影响到神对待一个人的态度。
因为人在跟随神的同时，依然心甘情愿地、身不由己地被撒旦灌输的种种涉及迷信的思想说法控制着、干扰着。同时，人也很难放下涉及迷信的种种思想与说法。家庭对人熏陶的内容中，迷信对人的干扰其实是最严重的，迷信对人形成的影响也是最深远的。所以，对于迷信这方面，人应该在现实生活中逐个的排查认识，看看在自己身上有没有来自于家庭或者来自于家族宗族对自己在迷信方面的种种熏陶影响。如果有的话，应该逐一的放下，而不是持守它，因为它与真理没有关系。一个在日常生活中常常流露的传统生活方式的做法，都能让人老老实实的、身不由己的被撒旦控制，更何况是一些带有思想影响的迷信说法，它更能将一个人牢牢地控制在撒旦的权下。所以，除了传统与宗教以外，涉及到迷信的一些思想观点说法或者规矩，都是人应该及时放下的，而不是持守它。在神那儿没有任何禁忌，神的话、神对人的要求、神的心意都明文发表在神的话语里，而且在神所有的话语中告诉给人的或者要求人做的都涉及真理，并不带有任何的诡异成分。神只是清楚的、直白的告诉人怎样做，在什么事上该遵守怎样的原则，没有任何的禁忌，也没有任何的讲究与说法。人所该遵守的就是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按照真理原则去做。实行神的话，遵守真理原则，用不着看日期，用不着分时辰，没有任何禁忌，也不用看日历，更不用看星象，更不用管今天是月圆还是月缺，不用管这些事。在神的权下，在神的主宰之中，人是自由的、释放的，人的内心是安静的，是喜乐平安的，而不是惊慌恐惧的，更不是压抑的。惊慌、恐惧、压抑只是迷信的种种说法带给人的种种感觉。真理、神的话语、神的要求，还有圣灵做工带给人的是平安、喜乐、自由、释放、轻松加愉快。而迷信带给人的恰恰相反，他捆住你的手脚，不让你做这个，不让你做那个，不让你吃这个，不让你吃那个，做什么都不对，做什么都有禁忌，都要根据老黄历的说法。现在是阴历什么时间，哪一天能办什么事，能不能出门，甚至理发、洗澡、换衣服、见什么人都有禁忌，尤其是婚丧嫁娶、搬家、出门办事、找工作，更得看黄历。撒旦用种种迷信的说法、诡异的说法，把人的手脚捆得结结实实。他这么做的目的是为了什么？控制人，
用现代人的话讲，就是刷存在感。什么意思呢？就是让人知道他的存在，让人知道他提出的这些禁忌的说法是存在的，他是说了算的，他是能做到的。你要是不听的话，就给你点颜色瞧瞧。有一句歇后语怎么讲？叫老太太抹口红，给你点颜色瞧瞧。就是你如果不听，如果能触犯的话，那你就走着瞧，你就应该承受后果。人如果不信神，就害怕这些禁忌，因为属肉体的人毕竟斗不过灵界的各种魔鬼撒旦。但现在你归回到神的面前了，你的一切，包括你的思想，你生活的每一天，都在神手中掌管，神看顾着你，保守着你，你在神的权下生活生存，你不在撒旦的手中掌握，所以你就没必要再守这些禁忌。相反，如果你还害怕撒旦能侵害你，害怕不听撒旦的，或者不相信迷信所说的禁忌的事，就会有不好的事发生，那就证明你还相信撒旦能掌控你的命运，同时也证明你甘愿受撒旦的摆布，你不愿接受神的主宰。撒旦做这一切是让人知道他是确实存在的，他想用他的魔力来控制人类，控制每一个生灵。控制的目的是为了糟蹋，糟蹋的目的与最终的结果是吞吃。当然，控制的目的也是为了让人敬拜他。魔鬼撒旦要想刷存在感，他得显一些灵验，比如他能把鸡蛋变成屎。这个鸡蛋是供给一个邪灵的牌位的，你要是饿了想吃，跟他抢的话，他就把这鸡蛋变成屎，让你知道他的厉害，你就怕他了，不敢跟他争吃的了。一件事能怕他，两件事能怕他，时间长了，你就该迷信他了。迷信久了，你从内心深处就该朝拜他了。这不就是撒旦做事的目的吗？撒旦做事就是这些目的。不管南方还是北方，不管哪个种族的人类，都跪拜一些邪灵巫鬼。他们为什么能跪拜？为什么他们跪拜的那些邪灵巫鬼能香火不断，一代传一代呢？你如果说他们不存在，那为什么那么多人就相信，就能够一代传一代的去给他们烧香、磕头、许愿，然后又还愿？那不就是这些邪灵巫鬼做了一些事情吗？你要是不听邪灵的话，他们就让你得病，让你不顺，让你临到灾祸，让你家里的牛都得病不能耕地，甚至家里出车祸，他就找你的麻烦，麻烦越找越多，你不服也不行，最后不得已就得跪拜他，甘愿对他俯首称臣，他就乐了，从此以后你就是他的人了。
你看社会上那些顶什么狐仙，还有顶灵界各种人物的那些牌位，咱们对这些东西叫什么？叫邪灵附体，被邪灵附。民间叫顶什么仙，什么东西上身。邪灵开始找上身对象的时候，那个人也不愿意，邪灵就干扰他，搅扰他，让他家里出事不顺。有的做买卖的就让他赔本，总也没有客户，干扰到没法生活，举步维艰了。最后他服了，同意了。同意之后，邪灵就借着那个肉体做事了，行一些神迹奇事，招来一些人，又给人看病，又给人看相，甚至还帮着给死人招魂等等。邪灵不就是借着这些手段来迷惑人、败坏人、控制人吗？如果信神的人对这些迷信的说法与外邦人是一样的观点看法，这是什么性质？是抵挡神、亵渎神。对了，这话说得太准确了，是对神严重的亵渎。你跟随神，你说你相信神，同时你还被迷信所控制干扰，甚至能追随迷信灌输人的思想，更甚至有一些人害怕涉及迷信的这些思想与事实，这就是对神最大的亵渎。你不但不能见证神，还随从撒旦来抗拒神的主宰，这就是对神的亵渎，明白了吧？人相信迷信或者随从迷信的实质是亵渎神。那迷信对你的种种熏陶，你是不是应该放下呀？最简单的放下的实行，就是不管它存不存在，不管它即将发生什么，你不受他的干扰，即便迷信所说的那件事的说法是客观存在的，那你也不受他干扰，不受他控制。因为什么？因为一切都在神手中摆布，撒旦即便能做成什么事，也是在神的许可之下做的。没有神的许可，就如神所说的，他连你的一根汗毛都不敢动，这是事实，也是人应该相信的一条真理。所以，不管你是哪只眼皮跳，也不管你做梦是掉牙也好、脱发也好、死人也好，是怎样的噩梦也好，人应该相信这一切都在神的手中，不应该受他的影响，也不应该受他的干扰。神要做成的事是没有一个人能改变的，神命定好的事也没有一个人能改变。神命定好的事，神计划好的事，那是既成的事实。不管你有没有预感，不管灵界这些魔鬼撒旦给你怎样的预示，你都不应该受他的干扰，只相信这一切都在神的手中，人应该顺服神的摆布安排。即将发生的事或者不可能发生的事，都在神的手中掌握，都在神的命定之中，没有人能改变，更没有人能插手，这是事实。人应该跪拜的是造物主，
而不是任何一个能够让迷信灵验或者还原的在灵界的势力。魔鬼撒旦再神通广大，再能显任何神迹，或者让任何事情变得灵验，让任何人的预感还有迷信的说法变成事实，都不能说明人的命运是在他手中掌握着。人跪拜的、相信的，不应该是魔鬼撒旦，而是造物的主。对于家庭熏陶的、涉及传统、迷信与宗教的这些话题，人应该明白的就是这些。总之，不管涉及传统、迷信还是宗教，只要它与神的话语、与真理、与神对人的要求无关，人就应该舍掉它、放下它。不管它是一种生活形式也好，还是一种思想也好，不管它是规条也好，还是一种理论也好，只要不涉及真理，都是人该丢弃的对象。比如说，宗教方面的东西在人的观念中比迷信、传统或者拜偶像这些相对高尚神圣一些，像基督教、天主教、犹太教等等这些，在人的观念中，在人的思想深处，人对他们有一些敬仰或者好感。但即便如此，人也应该放下涉及宗教的一些符号、节期，还有一些象征性的东西，而不应该对它保爱有加，把它当成真理一样去对待、去跪拜，甚至在心里留有一席之地，这都是不应该的。宗教的符号、宗教的活动、宗教的节假日、宗教的一些标识性的东西，还有宗教的一些比较高尚的说法等等，这些都属于咱们所说的宗教这个话题的范畴。总之，说这么多的目的，就是为了让你明白一个事实：涉及迷信、传统、宗教的一些东西，不管它是高尚的也好，还是比较诡异的也好，只要它不涉及真理，只要它与真理无关，就都是人应该放下的，而不是人应该持守的。当然，对于一些触犯真理原则的话题，更应该放弃，绝不能保留。人应该绝对地将这些从家庭熏陶影响来的东西都逐一放下，不受它的影响。比如，你接触一些弟兄姊妹时，正赶上过圣诞，你一见面就说：圣诞快乐 ，Merry Christmas, Happy Christmas。说圣诞节快乐好不好？说，因为纪念耶稣诞生的日子，是不是我们应该放假休息，什么都不做？不管工作本分多忙，应该停下来，集中精力纪念神曾经做工的一段最有纪念性的日子，合不合适？不合适。为什么不合适？这是神以前做过的工作，而且这也是与真理无关的事。道理上是这么回事，理论上你们抓住这个问题的根源了。那事实上呢？这是最简单，你们回答不上来。人这么做，神不喜欢，神看着厌憎，就这么简单。
你看过节日的时候，外邦人会说 Happy New Year, Happy Christmas。 他要是跟我打招呼，我就点点头 You too。 意思你也圣诞快乐，走走过程完事了。但是见到弟兄姊妹，我从来不讲这话。因为什么？那是外邦人的节日，是商业节日。在西方，几乎每一个节日，不管是传统的还是人为的，其实都跟商业有关，都跟经济挂钩。即便是一些有悠久历史的民族，他们的节日仅仅是涉及传统。到20世纪之后，就逐渐地演变成各种商业活动，是商人做生意的一个极佳的商机。不管这些节日是商业的还是传统的，总之都与信神的人没有关系。不管外邦人甚至宗教的人对这些节日多么热衷，这个节日在任何一个国家或者民族多么隆重与盛大，它与我们跟随神的人没有任何关系。它不是我们应该遵守的节日，更不是我们应该庆贺纪念的节日。别说外邦人，不管哪个种族、哪个民族、哪个时期产生的传统节日，都与我们没有关系。就连涉及到神三部做工每一个期间、每一个片段的纪念日，与我们都没有关系。比如，律法时代的一些节日与我们没有关系，恩典时代的复活节、圣诞节等等与我们更没有关系。那交通这些事让人看明白什么？神做事不守节期，不守任何的规条，他做事自由释放，没有任何禁忌，也从来不纪念任何节日。即便是神自己曾经做工作的起始、结束，或者是一个特殊的日子，神从来不纪念。神不纪念，神没有刻意地让人知道这些日期、日子、时辰。一方面告诉人，神不纪念这些日子，神不在乎这些日子。另一方面告诉人，人也没有必要纪念庆贺这些日子，不应该守住这些日子。任何涉及神做工的日子、时辰，人都不需要记住，更不需要纪念。人需要的是什么？需要的是在神的带领之下顺服神的摆布，接受神的主宰，在人的日常生活中接受真理，顺服真理，就这么简单。这样人的日子是不是轻松愉快多了？所以，交通这些话题其实给任何一个人带来的都是释放自由，而不是捆绑。因为这些话题一方面是客观事实，是人应该了解的真相，另一方面也让人从中解脱出来，放下这些人不应该遵守的东西，同时也让人知道这些东西不代表真理。人应该遵守的神的道只有一样，就是真理。明白了吧？涉及家庭的这个话题，除了应该放下家庭对你的熏陶以外，还有其他方面人应该放下的。
之前咱们交通过家庭对人思想的一些熏陶，然后又交通了一些家庭对人在生活方面的种种说法的熏陶。任何一个家庭都给了人稳定的生活，给了人成长的空间，也让人在成长的过程中有了安全感，有了依靠，有了衣食住行的来源。人从家庭所得的，除了情感的所需，还有物质的所需。当然，还有人生活的所需，与人成长中所需要的一些生活常识。人从家庭得来的东西有很多，所以家庭对每一个人来说，都是一生中难以割舍的一部分。家庭给人带来的好处很多，但是从咱们交通的这些内容看，家庭给人带来的种种负面影响与负面的生活态度、观点也很多。就是说，家庭给你带来了很多肉体生活所必须的东西，让你得以有温饱，有情感的支柱，情感的依赖。同时，家庭也给你带来了一些不必要的麻烦。当然，这些麻烦也是人在不明白真理之前难以解脱、难以放下的。它在一定程度上给你的日常生活与你的生存带来了大大小小的干扰，让你对家庭的感觉时常是复杂的、矛盾的。它既在情感上满足了你的需要，同时又在情感上干扰到你的生活。所以，家庭这个名词对于更多的人来说，有一种很难说清楚的复杂思想，对家庭充满了怀念、依恋，当然也充满感激。在充满怀念、依恋、感激的同时，家庭给你带来的缠累，让你觉得它是一个大麻烦。就是当一个人成年后，对家庭的概念或者思想观点是相对复杂的。如果完全放下、抛弃不管，或者不去想，良心上过不去；如果去想、去怀念，还像小时候一样全身心地投入家庭，又心有不甘。人对待家庭常常有这种情形、这种思想观点或状态，这些思想观点或状态同样也是来自于家庭的熏陶。这就是咱们今天要交通的家庭给人带来的包袱这个话题。